这些动物居然还有可爱版，这是凶猛的肌肉猛男——澳洲大袋鼠，既能揍人，还能打狗。这是可爱版的树袋鼠，圆圆的眼睛，粉粉的鼻子，远看就像动画片里的毛绒玩具。这是我们最熟悉的蜗牛，看上去普普通通，然而这种青山蜗牛简直可爱到爆炸。这是我们常见的青蛙，没事就爱呱呱呱，然而这种透明蛙让你忍不住想养它。这是体型庞大的鲸鱼，给人的感觉总是深邃又神秘。然而白鲸却是其中的一类，它总是可爱又热情。